天蜘蛛人前进绿岛喽，跟上我们的师傅爬上绿岛灯塔，准备进行灯塔外墙的清洗与修复。哇，好高哦！由上往下鸟瞰，美景尽收眼帘。从清洗、补土到上防水漆，师傅上下跑了不知道几百层楼了呢。各项高空工程，一通电话全台服务，立即来电洽询，免费到府勘察估价。今天蜘蛛人前进绿岛喽，跟上我们的师傅爬上绿岛灯塔，准备进行灯塔外墙的清洗与修复。哇，好高哦！由上往下鸟瞰，美景尽收眼帘。从清洗、补土到上防水漆，师傅上下跑了不知道几百层楼了呢。各项高空工程，一通电话全台服务，立即来电洽询，免费到府勘察估价。今天蜘蛛人前进绿岛喽，跟上我们的师傅爬上绿岛灯塔，准备进行灯塔外墙的清洗与修复。哇，好高哦！由上往下鸟瞰，美景尽收眼帘。从清洗、补土到上防水漆，师傅上下跑了不知道几百层楼了呢。各项高空工程，一通电话全台服务，立即来电洽询，免费到府勘察估价。今天蜘蛛人前进绿岛喽，跟上我们的师傅爬上绿岛灯塔，准备进行灯塔外墙的清洗与修复。哇，好高哦！由上往下鸟瞰，美景尽收眼帘。从清洗、补土到上防水漆，师傅上下跑了不知道几百层楼了呢。各项高空工程，一通电话全台服务，立即来电洽询，免费到府勘察估价。